从文回来了。从文哥哥，我今晚的航班落地。5年前，裴从文爱安心，爱到命都愿意给他。可最后，安心挽着别人的手，头也不回地远赴国外。从那以后，裴从文一蹶不振，整日酗酒。裴家跟我念书是恩，伯母求我留下，我放弃了唯一出国的机会，像个傻子一样追在他后面。都说我疯了，爱他爱得没脸没皮，我也对他百般照顾。5年，我像个影子一样围着他转，就为了把他从那个叫安心的深渊中拉出来。赌一把，谁的女人敢下去捞上来？城北那块地，我空手相送，谁敢？这河里这么深，我才不要下去！听说这河里曾经淹死过不少人，太可怕了。我知道，裴从文为了拿下那块地，已经几晚都没合眼了。真漂亮！快救人啊！徐慧妍，我们结婚吧，我会试着爱你。但后来我才知道，那晚他跟我求婚，不过是因为安心在那天发了一条和丈夫在极光下深情拥吻的朋友圈。他爱的一直都是安心，正好安心也回国了，我答应伯母的5年契约也到期了。裴从文，从今往后，我们2个都可以开始新的生活。裴从文，我们离婚吧。好。当年是我不好，没能和你结婚，给你一个家。现在你回来了，我的家永远也是你的家。明天我就去接你过来住。从文，你真的对我太好了，我太感动了。你要是没有意见的话，在这签字就行。你在耳边悄悄撂下一句话，永远不忘平常，收藏你在梦里轻轻。3天后，我拿到出国手续就离开。好。裴从文，你听见我刚才跟你说什么了吗？不就是福利院送物资的事情？可是从文，你都结婚了，我搬过去住的话，许小姐她会不会不高兴啊？没事，她那么在乎我，对我百依百顺，肯定不会因为你的到来不开心的。明天我就去接你。裴从文，我知道你从不在乎我，但我没想到你会不在乎我到连我说的话都懒得听清楚的地步。不过，都不重要了。这个月结束，我就可以离开了。夫人，这些是您所有的衣服了。
这些是什么？这几年先生每周都会带着礼物去国外看安心小姐，这是他这几年的机票。结婚5年，裴从文你不曾给我买过一件衣服，反倒是每周都带着不同的礼物去国外见安心，你真是个好丈夫。拿去当废纸卖了吧。哟，这果然是小家小户出来的人，连这种破纸壳都想着拿出去卖啊！干什么去啊？跟你说话你没听见吗？什么货色，居然敢跟我摆脸色！不过呢，告诉你也无妨，今天我哥的白月光就要回，你这个鸠占鹊巢的底层垃圾，终于要滚出我裴家！安心姐，瑶瑶，别这样说徐小姐，她才是你嫂子。安心的房子多年未住，需要翻修，这几天先在我们家住下。从文哥哥，要不我还是走吧，这毕竟是你们的婚房，许小姐看起来似乎有点不太开心。没事，她一向大度，不会因为这点小事生气的，是吗？她一向大度，不会因为这点小事生气的，是吗？是啊，我不会因为这点小事生气。安小姐，你就好生住在这里吧，毕竟这个家迟早都是属于你的。那你还杵在这干什么？你眼瞎吗？还不赶紧去给我们做饭？对了，做的清淡点，安心姐不能吃辣的。我做不了。你怎么做不了了？这几年不都是你做饭吗？是我不好，我不该住进来。毕竟我只是一个外人，怎么能让许小姐给我做饭吃呢？没事，不用管她。你刚刚不是说不会生气吗？现在什么意思？我手受伤了，沾不了水。怎么不早说呀？没用的废物，害得大家跟你一起饿肚子。瑶瑶，别这样。从文哥哥，我一直都想吃我们高中校门口那家火锅，我们以前经常去的，要不我们一起去吃火锅吧？好，挺安心的，我们去吃火锅。你们先去，我去换身衣服。走吧。已经好几年没去那家火锅店了，还真怀念呢。安心，你还记得我们曾经有一次逃课去吃那家的火锅吗？我当然记得了，那天我们回去的太晚，学校都已经关门了，我就去从文哥哥家住了一晚。那天晚上你还搂着我说你以后一定会娶我的。许小姐，抱歉啊，不是我们故意忽视你，只是那段记忆没有你的参与。何止那段记忆，以后你们的日子，我也不会再参加了。安心，这是你最喜欢的牛筋，快尝尝。还有黄喉，还有牛肚，快吃。从文哥哥，我最近在减肥呢，吃不了这么多。许小姐，你怎么不吃啊？难道，许小姐，我还是不应该跟从文哥哥走得太近？徐焕言，什么意思啊？你难道忘了吗？这桌子上全部都是牛肉。之前你去机场见安心，开车太快发生车祸，导致你昏迷不醒。是我在寺庙旁边跪了1天1夜为你祈福，并且发誓，只要你能醒过来，我就再也不吃牛肉了。
你和他到底什么关系？老婆，你相信我，我和他真是清白的。清白？清白到你们两个一起上床吗？老婆，你听我解释。让开！红颜，安心姐，你怎么伤成这样了？我没事，好像许小姐不严重，你们先送她去医院吧。安心从小娇生惯养惯了，医院离这也不远，你自己打车去吧。渣男呀，真遍地都是渣男。丢下重伤的老婆不管，转身带着轻伤的白月光去医院。姐们儿，今天这事也是因我而起。唉，你也是个苦命的人。走，我送你去医院。裴总对安小姐是真好呀，只是烫了几滴火锅油就包下了整层楼，还让所有的皮肤科专家连夜加班会诊。是啊，就那么一点伤口，再来晚点都快愈合了。要是我也有个这样贴心的男人喜欢我就好了。丢下重伤的老婆，转身带着轻伤的白月光来医院。这种渣男就应该下油锅。亲爱，你怎么嫁给了这样一个男人啊？要我说，赶紧离这种渣男远点儿。咱们女人就应该为自己而活，绝不能被这种渣男连累。许光言同学，你已经被我院录取。温馨提示：来学院报到的时候，请准备一幅入学作品。没事儿，他马上就和我没有关系了。我要重新开始新的生活，为自己而活。对了，你能送我去一趟望月海吗？去那儿干什么？我要重新找回我自己。先动心的是你，先放手也是你，回不去的是我，闭上眼去。人生云层大海底最遥远的距离，只能相遇在梦境里，着迷于你温柔眼底。整整5年没碰画笔了，太久没有体会到这种酣畅淋漓的感觉。明晚之后，我就能彻底自由了。我已经失去在爱你的权利。许欢颜，你到底死哪儿去了？知不知道我哥找你都找疯了？别以为这样就能引起我哥的注意，你做梦！裴家女主人的位置只能是安心姐的，你不配。裴从文居然给我打了108个未接电话，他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在乎我了？昨晚去哪儿了？海边，采风。你什么时候喜欢画画了？我本来就是美术系的高材生，如果不是为了报恩，我早就出国深造，功成名就了。火锅店的事情，你毕竟成天在家洗衣做饭，不是烫伤就是烧伤的，早就习惯了，不比安心。他从小娇生惯养，怕疼，而且我照顾他也习惯了。他房子马上放心好了，从我们这儿搬出去，你能不能大度一点？
哎，火锅店的事，我忙着照顾安心，忽视了你，这是补偿。5年了，整整5年，这是他第一次送礼物给我，却只是为了补偿他忙着照顾白月光而忽略我。安心姐，要我说你就不应该搬出去，真正搬出去应该是许欢颜才对，而且你跟我哥才是天造地设的一对。哇塞，好漂亮的项链啊！安心姐，你看我哥多疼你，知道你最喜欢这个款式，就特意买来送给你，是吧？聪儿哥哥，你对我真的太好了。既然是买来送给你的，那你就收下吧。为什么我觉得他和以前不一样了？欢颜，你真的想好了吗？好，明天祖宅有个宴会，你来一趟，顺便我也把准备好的出国资料给你。好。走吧。今天安心生日，你们女孩好久没见了，你们俩。安心，你这条项链可是全球限量款，没想到裴总竟然买来送你了，这也太爱你了吧！这世上恐怕没人比裴总更爱安心了。反正现在你离婚了，裴总也不喜欢他的妻子，干脆安心你跟裴总在一起得了。对对对，在一起，安心和裴总才是天造地设的一对。欢颜，你来了。伯母，你出国所需的资料我都给你准备好了，机票我也给你买好了，3个小时后起飞。其他还有什么需要我帮助的吗？没有了，谢谢伯母，你能为我做这些，我已经很感激了。其实是我们裴家有愧于你。伯母，我有一个小小的请求，如果以后裴松人知道所有，问起我的下落，你一定要说不知道。你离开的事儿没告诉他吗？没有必要了，我只想尽快离开，不想斗生是非。离开？什么离开？欢颜，你要去哪儿？没什么，你怎么过来了？妈，给您切蛋糕了。哎呀，我身体有点不舒服，这个蛋糕你们去切吧。啊，走吧，我们一起去切蛋糕。不了，你去找安心吧。我为什么和他去？因为你们关系好啊，就切个蛋糕也没什么。你还在为那天晚上火锅店的事情生气是吧？我跟你发誓，如果再有下一次，我一定先送你去医院。我手上的伤还没好，不太方便，还是你和安心去吧。啊，原来是这样。行，那待会儿我们一起回家。天哪，裴总跟安心也太般配了吧！这哪里是在切生日蛋糕，分明是在切婚礼蛋糕嘛！哇！记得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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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记得。
票，这不是裴太太吗？狗屁的裴太太！要不是安心出国了，她这种人也能上位？听见了吗？识相点，赶紧给我滚出裴家！你是聋子还是哑巴？我们跟你说话呢，听见没？欢颜，欢颜，你没事吧？谁干的？热着干什么？还不赶快叫医生！等着，我陪你去医院。裴总，不好了，安小姐突然说肚子疼，你快去看看吧。我没事儿，你先去看他吧。医生也先去照顾他吧，我自己可以的。为什么他的大陆让我不安？宋王哥哥，我的肚子好痛啊！我待会儿来找你，我会给你补偿的。走，我送你去医院。你还在为那天晚上火锅店的事情生气是吗？我跟你发誓，如果再有下一次，我一定先送你去医院。许欢颜，你乱跑个什么劲儿啊？真是不知道我哥怎么想的，不好好待在安心姐旁边，非担心着你，还让我把这药给你。这药还是留着给安心吧，我不需要了。哎，你干什么去啊？你哥不是一直喜欢安心吗？你也一直吵着想让安心当嫂子，如今我主动离婚退出，给他让位，不是更好吗？不可能啊！当初是你喜欢我哥，死皮赖脸的非要嫁进我们家，怎么现如今自己主动提出离婚啊？哦，我知道了，你就是在欲擒故纵是不是？我告诉你，你这招对我哥没有用。离婚协议书就在桌子上，不信你可以去看。还有，你一直拉着我的手，不会是舍不得我走吧？怎么可能呢？我告诉你，我巴不得你现在就走。你要是走了，我马上就放鞭炮庆祝。还有我哥，他要是知道你自己主动离开，肯定也会很开心的。那就祝你们都如愿以偿了。他真的走了。为了报恩，我丢掉了梦想，放弃了前途，也扔掉了自己。假装爱了裴从文5年，5年来，我努力做好一个贤妻良母，兢兢业业操持着家务，却没有得到一丝尊重，没有一点自我，成了他们口中死皮赖脸纠缠着裴从文的女人。天哪，裴总跟安心也太般配了吧！这哪里是在切生日蛋糕，分明是在切婚礼蛋糕嘛！哇！记一个，记一个，记一个。如今终于报完恩，迎来了我的自由。徐欢颜，你到底要去哪？你就不跟我哥说一声吗？我啊，要去过只属于许欢颜的人生了。许欢颜，把我明天要穿的衣服拿去熨一下，3分钟内送到书房。安心还在医院，我换个衣服就得走。许欢颜，许欢颜，
许欢颜，先生。许欢颜人呢？聋了，把他给我叫下来。先生，夫人她不在家。不在家？谁允许他乱跑的？这个点不在这儿给我做家务，跑出去干什么？谁允许他出去的？先生，夫人她已经离开家好几天了。那天您去医院陪安心小姐，她收拾东西就再也没回来。先生，您要不出去找找夫人吧？既然是买来送给你的，那你就收下吧。走吧，我们一起去切蛋糕。不了，你去找安心吧。我为什么和他去？因为你们关系好啊，就切个蛋糕也没什么。我没事儿，你先去看他吧，医生也先去照顾他吧，我自己可以的。好你个许欢颜啊！我以前怎么没发现你这么能演戏呢？装什么贤惠大徒啊？让我去照顾安心，不就是想让我觉得愧疚，让我觉得亏欠了你吗？啊！现在跟我玩起离家出走这一套了是吗？长能耐了！许欢颜，想让我去找你，不可能！识相的，赶紧给我滚回来！先生，夫人这次消失好几天了，一个人在外面确实有点不安全，要不……他能有什么事？当初跳进这么冷的河水都死不了，现在他更死不了。可是什么可是？他离开我们裴家还能去哪？啊？他现在不过在跟我玩欲擒故纵的把戏罢了。现在出去找他，正合了他的意。我告诉你，过不了2天，他就灰头土脸的回来，像离了主人活不了的狗一样，舔着脸就来刺我。我告诉你啊，不准出去找他，等过2天回来，让他给我站门口反省，反省够了再让他进来。这是离婚协议？我什么时候签的离婚协议？离婚协议书，我什么时候签的？难道……你要是没有意见的话，在这签字就行。好你个许欢颜，居然趁我不注意，让我签了离婚协议。这离婚协议不作数，我不认。先生，那要不要找夫人回来？找个屁！我许欢颜是不可能和我离婚的。他明明那么爱我，可以为我义无反顾跳河，我丢下他那么多次都不会生气。他不会真的离开我的，一定是这样。他一定是见我照顾安心，吃醋罢了。他一定会回来的。唉，这个世界上，除了夫人，再也不会有人爱先生如命了。要是先生把夫人弄丢了，先生一定会后悔的。这什么味儿啊？又糊又难吃的。王妈，许欢颜人呢？让他把这粥重新做一碗。什么水平啊？也敢端上桌？小姐，夫人这几天一直都没有回来，这粥是我做的。什么情况啊？当初还以为许欢颜说离婚是闹着玩的，毕竟能攀上裴氏，那可是许欢颜她天大的荣幸。结果没想到，她居然真的走了。哥，你怎么还不高兴了？那你要我现在放鞭炮庆祝一下吗？当然了，那个碍眼的东西终于肯自己走了，多亲近啊！
而且现在安心姐也已经单身了，你们正好可以。你怎么知道我和许幻言离婚的？那天宴会的时候，你不是要我送药给他，就正好看见许幻言拎着行李箱离开。提着行李？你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？我还以为他就是闹闹脾气而已，没想到他真的要跟我离婚。这个世界上，除了夫人，再也没有人会爱先生如命了。要是先生真把夫人弄丢了，先生会后悔的。王妈，你给欢颜打个电话，告诉他我现在立刻马上让他回来。先生，这几天我给夫人打了不下100个电话了，她的电话一直处于关机或是无法接通。要不您给她亲自打个电话，或许夫人气消了些，会接您的电话的。没错，许欢颜从来不敢不接我的电话的，我给他打，他肯定会接。先生，您怎么了？我这么多年没有主动给他打过电话，我没得到号码。我这里有。那些幸福啊，让它替我到达。你好，您拨打的号码是空号，请查证后再拨。他把号码都注销了。哥，你也别太担心了。许欢颜他本身就是一个孤儿，他走了也没有地方可去的。我那天也看见了，他的行李箱根本就不重，可能东西还都没有收走吧，说不定过几天就回来了。没错，一定是这样，一定是这样。好吗？他的衣服什么时候都收走了？先生，这5年来，夫人也就只有3套衣服，春夏秋冬，就这么几套，来回倒腾着。你也没给夫人买过什么衣服呀？这件睡衣是你唯一送给她的。从文，这睡衣是你给我新买的吗？真好看，我很喜欢。是的，我之前给安琪买的，她嫌款式土，她不喜欢，我忘记扔了，你凑合穿着吧。怎么可能？我每个月都让裴瑶给她1万块钱零花钱，她怎么会没钱买衣服？裴瑶，怎么回事？她一个整天待在家里的家庭主妇，她也没什么交际应酬，穿那么好看给谁看？拿那么多钱干什么？家里开销又这么大，是她自愿说的，她愿意出钱补贴家用。哦，对，就是补贴家用。再说了，我也没把她零花钱都扣完，我每个月不是还给她600块吗？家里开支也不用她出，600块还扣。先生，还有这些，夫人每个月的600块钱都不舍得花，全都攒了下来。平日里他也会攒一些废纸拿去换钱，这些钱他都给你买成了礼物，每个节日，还有你的生日，他一次都没有留下。只是这些礼物，你一次都没有拆开。生日快乐！你看，我给你准备了生日礼物。
这是你最喜欢的那个动漫联名款，全球限量的小黄鸭。我凌晨3点就去排队了，排了整整6个小时，腿都站麻了，这才抢到这最后一个。你看喜不喜欢？有完没完？我到底做了什么？我到底对他做了什么？5年，整整5年，他把真心捧在我旁边，我却把他当作垃圾一样，一次又一次，一次又一次的踩碎，用最残忍、最恶毒的方式去碾碎他。哥，你去哪儿啊？去把他找回来，现在立刻马上！哥，你冷静点。先生，慧妍，你到底在哪儿？我该去哪里找你？告诉我，徐婉媛去哪儿了？你干什么呀，渣男！我告诉你，好狗不挡道。我是她丈夫，我是她老公，我有权利知道她去哪儿了。好啊，你说你是她老公，那我问你，许欢颜的生日是哪一天？是几月几号啊？好，你不知道。那我再问你，她最喜欢吃的菜是什么？最讨厌什么味道？最喜欢什么颜色？他看什么书会笑，听什么歌会哭，你连这些都不知道。那这5年，你可曾在乎过他一刻？渣男，你连他的生日喜欢什么都不知道，更不曾在乎过他，你有什么资格说你是他老公？只要你能告诉我他去哪儿了，我可以满足你任何要求。你不说你是她老公吗？你自己老婆去哪儿了，你自己都不知道，还有脸跑过来问我？你不是喜欢你的白月光吗？现在欢颜走了，不正好承接你和你的白月光了？你不是关心你的白月光吗？那你和你的白月光过日子去。那你能帮我给他带句话吗？好啊，我倒是想听听你这种渣男嘴里能说出什么好话。之前是我对不起他，现在我知道错了。只要他能回来，我一定尽一个丈夫的责任。希望他能给我一次机会，希望他能原谅我。再给你一次机会。哎呦，男人呐，这种话我听多了。既然知道错了，那就接受后果。大家都是第一次做人，人家凭什么让着你呀？哈？欢颜，你到底在哪儿？崇文，你来一趟祖宅吧，我有话要跟你说，是关于欢颜的。喂，丽丽姐。欢颜呐，我刚才碰到裴从文了，他居然向我打听你去哪儿了。那你告诉他了吗？那我肯定是没告诉呀，我怎么可能为了一个渣男出卖我姐们呢？对了，我还办了护照，过几天呢就出国度假，咱们姐妹之间好好聚聚。好。从文，
现在既然你和焕元已经离婚了，那你和安心之间……我不同意和许焕元离婚。我知道，焕元离开的时候没有告诉你，难道离婚的事他也没跟你说？我记得你在离婚协议上签字了呀。我以为我只是签了离婚协议而已，没想到连证都下来了。看来这婚是非离不可。当年你跟安心爱得死去活来的，后来安心离婚出国，你是要死要活的。现在安心正好离婚回国，你和许焕元离婚了，你不正好和安心在一起吗？那怎么还……当时我和安心没有在一起的时候，你们所有人都说我们俩不合适，怎么现在我和焕元离婚了，你们又反过来说我们合适了呢？整整5年，我已经习惯了焕元的照顾，我无法想象我离开他，我生活会过得多么糟糕。至于安心，我是喜欢他，但他也仅仅是我的白月光而已。你要我为了他放弃欢颜，我做不到。从文，我给你看样东西。这是5年前，欢颜上门报答我们裴家资助他学习的恩情的时候，我和他签订的。孩子，如果你真的愿意报恩的话，就签了这个。雨过天晴之后的天，有一点普浪漫感觉，一直到彩虹出现那天，这一刻才发现，在相一次之前，明明知道所以小到家务，大到生命，他做的这一切仅仅是协议上规定的事情。不得不承认，欢颜的确做得很好，甚至我都一度将她当做我真正的儿媳对待。这5年来，他对我所有的好，都仅仅只是为了报恩。难怪安心一回国，他就迫不及待和我离婚。不是这样的。如果他没爱过我，他怎么会义无反顾的跳河？如果他没爱过我，他怎么会在寺庙门口跪上1天1夜？整整5年，他如果没有爱过我的话，他看我的眼神是不会充满爱意的。这绝对不是这破协议上规定的事情。记得从文上一次这般失去理智，还是在5年前。妈，你既然知道他出国的事情，你一定知道他去哪了，对不对？告诉我，求求你告诉我。欢颜嘱咐我不让我告诉你，但现在告诉你也无妨。他去了。他出国的资料是我给他准备的，机票也是我给他订的。他去了米国。好，米国，欢颜，那我就去找你。从文，没用的，我也是刚得到消息，他去了我安排的国家，落地后第一时间转机去了其他的国家。毕竟我是你的母亲，欢颜早就料到会有这么一天的。孩子，过去的事情就让它过去吧。你现在应该做的，不是活在欢颜离去的阴影中，而去选择接纳安心，好好生活，甚至活得更好才对。
了。去吧，记得我跟你说过的话，去接纳安心，好好生活啊。许怀言，你离开不就是想让我知道你的好，知道没有你我裴从文就活不下去了？很好，现在我就证明给你看，就算是没有你，我一样有安心，并且我还能和安心活得好好的。安心，离他远点。贺先生来我家有何贵干？我来干什么？你难道还不清楚吗？我和安心结婚5年，这5年来，你一直骚扰安心，要不是你的话，我们又怎么可能离婚？关我什么事？我和安心虽然是闪婚，但好歹我们彼此真心相爱，本来我们感情很好。但这5年来，你一直背着每周都去偷偷见安心，还不忘厚着脸皮给安心送礼物，最后被我发现了那些礼物。正是因为那些礼物，才导致我们一次又一次的吵架，直到安心背着我偷偷离婚回国。裴从文，你别说那些礼物不是你送的，我只不过在关心安心罢了。关心？裴先生，你还真是有意思啊！都结婚了，不去关心自己的老婆，反而跑过来关心别人的老婆，这就是你们裴家的教养。我已经离婚了。从文哥哥，你真的跟许小姐离婚了？离婚？他这种人离婚不是活该吗？家里红旗不倒，外面彩旗飘飘，这种渣男，是个女人都得和他离婚。胡说些什么呢？我哥才不是这样的人呢，我哥是真心喜欢安心姐，他们才是颠造地设的一对。再说了，你跟安心姐不是已经离婚了吗？你们已经没关系了，你才是第三者，我们裴家不欢迎你，赶紧给我滚出去！是吗？那你裴从文怎么不亲口问问安心，他到底爱不爱你？安心，我为你做的这些事情，你都看到了。我们才是天造地设的一对。对不起，我一直都只是把你当哥哥。不是这样的，安心，你肯定是对我有好感，对不对？是不是因为贺宇洲在这儿，你才不敢说实话？从文哥哥，其实我一直都知道你喜欢我，而且我也听朋友说你要跟我表白。为了不让远洲误会，我才跟远洲匆匆忙忙的出国躲避你。结婚后，远洲业务繁忙，经常会跟外面的一些女人产生误会，甚至闹出绯闻。我们2个人也因此经常吵架，导致感情出现了裂痕。我心情烦闷，没有地方发泄，就发了一些朋友圈。可是我没想到让你看到了以后，以为自己还有机会，产生了一些误会，每周都不惜出国来送我礼物。那你为什么还愿意接受我的好处，还愿意来我家住？我本来是要住酒店的，但是你非要让我来你家里住。你也知道的，我从小就不太会擅长拒绝别人，而且我想着你都已经结婚了，家里有许小姐，你会收敛一点的。但是没想到你……原来这些年一直都是我在自作多情，死缠烂打。安心，之前的事情是我不对，我向你道歉，我保证以后再也不会出现这样的事情了。现在你要跟我回家吗？哦，至于离婚协议，我已经撤回了。安心，不要答应他。安心姐，你可千万不要答应他呀！我哥才是对你最好的人。我答应。安心姐，我哥才是对你最好的，你为什么不选择我哥，偏偏要选择贺远洲？从文哥哥，许小姐是个好人，
他也是这个世界上最爱你的人，你一定不要错过他，一定要把他找回来。是啊，许欢颜才是世界上对我最好的。裴松文啊，裴松文，你到底干了些什么？你到底干了些什么？欢颜，对不起，是我把你给弄丢了。这5年是我错付了，你原谅我那么多次，为什么不能再多原谅我一次？为什么？妈，现在一直都这样，再这样下去，恐怕是要步当年的后尘了。只能试试再找个女孩，看能不能拯救她了。你终于醒了，拿去，这是解酒灵，臭死了。你谁啊？我是你妈请来代替许欢颜的，我可不是许欢颜那傻子。虽然是报恩，但也不能白照顾你5年，但你每年得给我200万才行。是啊，许欢颜，你怎么那么傻？整整5年，付出全部，就只是为了报恩吗？哎呀，你赶紧把那解酒灵吃了，然后再去洗个澡，换身衣服，真是臭死了，太恶心了。喂，我跟你说话，你听到没啊？要不是因为钱，我也不会。给我滚！要许愿的，给我滚去寺庙，别来我裴家。我裴松文只要许欢颜，其他任何人都不要。唉，没办法了，只能再委屈一下欢颜了。欢颜，你看新闻了吗？没想到这裴松文竟然是男小三儿，笑死我了！这裴松文一直喜欢的白月光啊，不仅不喜欢裴松文，还是躲着裴松文。没想到啊，这堂堂裴家大少爷一直给别人当小三儿。欢颜，这也就是你，要换作是我，碰见这种渣男，我早就给他2耳光了。欢颜，你怎么一直没反应啊？你还要我有什么反应啊？反正去裴家这几年，我也只是想报恩而已，对裴松文没有半点动心。现在恩已经报完了，他裴松文如何，跟我关系不大。裴阿姨，欢颜，太好了，花了那么多关系，总算找到你的电话了。阿姨，你有什么事情就直说吧。欢颜，你能不能回国？阿姨，你忘了吗？按照报恩协议，从我离开裴家的那一刻起，我的恩情就已经报完了。现在裴家如何，跟我没有半点挂钩。我们可以给你钱，要多少你尽管开口，多少都可以。而且你只要对从文能像以前一样，并且能给他生一个孩子的话，我可以让你成为裴家真正的夫人。阿姨，对不起，我报恩5年，封闭了自己5年，现在我许欢颜只想做回自己，为自己而活。姐们儿，说得对，我支持你。这裴老太也不是什么好东西。当初他们资助了那么多人，就你一个人报恩，凭什么让你白白浪费5年青春还不知足？有钱了不起啊！等你以后成为大画家之后，那钱都无可限量。谁稀罕裴家那口袋钱？姐们儿，我看你一直在玩上这幅画，这幅画你有什么意义吗？这幅画就像是我和裴从文，看似海天一色，但实际上我们从未有过交集。
医生，我哥的情况怎么样了？裴先生现在的身体状况已经到极限了，是不可以再喝酒了，否则的话，轻则留下后遗症，重则可能有生命危险。唉，趁早振作起来吧。哥，都怪那个许欢颜，我们裴家这么多年，供他吃，供他穿，供他住，他现在还主动有脸跟你先提离婚。要不是因为他突然离开，你就……哥，你居然敢打我！要不是因为你欺负他，欢颜他就不会走了。可是你不是也有份吗？我只是对他冷漠了一点，我每个月至少还会给他零花钱。都是因为你克扣了他，要不是你欺负他，他就不会走了。对，只要把欺负他的人都给我送走，欢颜就回来了。你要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当然是帮你处理掉。来人，把小姐给我送到国外去，没有我的允许，不准回来。随便哪个国家都行。哥，我可是你亲妹妹，我也现在已经走了，你不能为了一个跟你离过婚的女人这样对我。哥，你不要拿我动手吗？来人，去把这些年欺负过欢颜的人给我列个名单，我要让他们付出代价。裴总，这恐怕会动摇我们裴氏的根基。为了一个女人，真的值得吗？只要欢颜能回来，就算是赔上整个裴氏，都是值得的。快去啊！欢颜，你听说了吗？裴宗文彻底疯了，把裴瑶送到了国外，而且还把这些年得罪你的那些人，甚至他们身后的家族都挨个收拾了一遍。唉，倒是有点霸总的味道了。欢颜，你不会就这样被感动，然后回去吧？迟来的深情比草贱，更何况我根本就不爱裴从文，又何必在乎他到底干什么？哇哦，好帅呀！哇哦，好帅呀！这就是我们学校毕业，然后学业有成，还专门回来授课的学长吗？是如何被你动摇了心跳，想立刻搬进你眼中停靠。好久不见，长生哥哥。欢颜，我终于找到你了。长生哥哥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在福利院时，自从我被收养之后，就和你断了联系。长大以后，我一直在尝试寻找你，但寻找多年都没有你的消息。但我知道你喜欢画画，你曾经说过，来这所学院进修是你的梦想，所以我就考入了这所学院。毕业后，在这里任教，一直等着你。直到前不久，得知了你和裴从文离婚的消息，才知道你嫁给了裴从文。幸好，你也实现了自己的梦想，我也终于在这里等到了你。这么多年，你在裴家受了不少委屈吧？些许风霜，不值一提。不过我现在已经获得了自己的自由。那你接下来有什么打算？先毕业，然后开个画展，或者再找份工作。那还回去吗？回去啊，等到时候我们一起去看看院长。不过我暂时不想定居在国内。
因为会遇见裴从文。欢颜，恭喜你毕业快乐！谢谢。迟到了整整5年的毕业典礼，你终于等到了。欢颜，毕业快乐！谢谢沙生哥。我订好了明天回国的机票，到时候我们一起回国去看院长。我也联系好了人，回国后将会为你举办一场画展。这一次有我在，我来护你周全。好。欢颜，恭喜你，终于完成了你的学业，从你梦想的大学毕业啦。长生，欢颜是个苦命的孩子，今后啊，我就把他交给你了，你一定要好好照顾好欢颜哦。院长妈妈放心，我一定会照顾好欢颜的，绝对不会像裴从文那个渣男一样。欢颜，3年前你离开后，裴从文来找过我，他想打听你的下落，但他一看就不是什么好人，我就没有把你的下落告诉裴从文。整整3年了，但愿裴从文已经放下了，别再对我死缠烂打。你们是一群废物吗？整整3年，倾尽整个裴家的资源，让你们找一个人找不到。裴总，请再给我们一点时间，我们一定尽快打听到夫人的下落。都给我滚出去！最后给你们1个月，找不到人都给我滚蛋！欢颜，当你刚刚离开我的时候，我只是习惯了这些年你对我的照顾。可等你真正离开的时候，我才发现，我早已将这份习惯变成了喜欢。只是因为安心的存在，让我忽略了这个感受。可等我真正回想起来，你却已经离开我了。欢颜，你到底在哪儿？却当不来兑现时刻。先生，明天的江市又有一个新人的画展，邀请你去参加。昨晚去哪儿了？海边，采风。你什么时候喜欢画画了？当年是我不好，没发觉你那么的喜欢画画。要不是为了报恩，要不是为了照顾我，甚至放弃了出国深造的机会，否则的话，说不定你现在都成为行业内的新星了。先生，你为了更好的了解夫人，这些年在江市的画展您都有去参加，那这次的画展您去，肯定去。每一次的画展都是让我重新了解欢颜的机会，我不会错过。好。欢颜，这是明天参加展会的企业家名单，你看看。王博，他也会来吗？没事，如果你不想看见裴从文的话，明天可以不接受采访，甚至可以不露面。算了，我现在已经不见裴家的了，没有必要一直躲着裴从文，一切也应该做个了结了。这些画不管是手法还是意境，都恰到好处。这真的是一个新人能画出来的吗？新人竟然有如此功底，将来前途必定不可限量啊！这些画，每一幅画都充满了女性对自由的向往和追求。如果我猜的不错，作者也应该是位女性才对。裴先生果然好眼光，
这幅画是作者挣脱5年婚姻枷锁后，重新拿起画笔后画的第一幅画，曾经在国外皇家画展上拿过奖，也是国内现如今唯一一幅在皇家画展上获奖的作品。云与海的距离。是啊，现代的婚姻，男女之间的隔阂，不就如同云与海距离一般吗？看似海天一色，实际上貌合神离。天哪，作者的婚姻到底经历了何种痛苦的事，才能画出这种作品？难能可贵的是，作者在经历了这种痛苦后，居然还能走出来。我没事儿，你先去看他吧，医生也先去照顾他吧。是啊，这5年，他到底有多痛苦？他又承受了多少伤害？快看，作者来了！婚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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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终于回来了！你这次别离开我好不好？裴从文，你放开我！我不，只要你跟我复合，我什么都答应你。裴从文，欢颜，怎么样？没事吧？我没事。干什么？放开欢颜！裴从文，你个人渣，难道你还嫌伤害欢颜不够深吗？你还有什么脸缠着欢颜？对不起，欢颜，给我一次机会让我去弥补你好吗？弥补？你怎么弥补？你弥补就能抹平欢颜在你们裴家这5年来留下的伤痕吗？欢颜，当初为什么和我离婚？你真的不能再给我一次机会去弥补你，去爱你吗？恩报完了，自然也就该离开了。不可能！难道你当初所做的一切，都仅仅只是为了报恩吗？没错，我报恩5年，从来都没有喜欢过你。我为了防止自己喜欢上你，在和裴母签订保密协议的时候，就给自己拟了一份离婚协议，让他时刻提醒我们之间的距离和差距。不可能，整整5年，你难道一次心动都没有？当然有过，不过每一次刚刚为你心动，看到了你为安心做过的那些事情，就将这份心动压了下去。原来是我搞砸了这一切。5年时间，说长也长，长的让我以为这一辈子也就这样；说短也短，让我一瞬间就放弃了你。裴从文，谢谢你5年来对我的冷漠，让我走的时候能毫无牵挂。无论以前还是现在，我们之间都只有报恩。欢颜，裴从文，欢颜现在是我的未婚妻，你最好离她远一点。你要是再来纠缠欢颜的话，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欢颜，等等，我给你个东西。这5年来，没送过你一束花，没给你送过任何一个礼物。今天你能收下这束玫瑰，就当做是我弥补你的开始吧。太好了，欢颜，我就知道。裴从文，我喜欢的是粉色的玫瑰，安心喜欢的才是红玫瑰。结婚整整5年，连欢颜到底喜欢什么都不知道，你还有什么脸来求欢颜复婚？不重要了，我已经说过了，我不喜欢他，所以他送的任何东西，我都不喜欢。许欢颜，我已经习惯了有你的生活，直到你离开之后，我才发现我彻底已经爱上你了。你难道不要对我负责吗？负责？
我凭什么要对你负责？因为我喜欢你啊。喜欢我？你确定吗？说白了，你只是习惯了我的存在。我在你心里就像一个陪家的保姆。你们其他陪家的保姆一个月还要上万块钱的工资，而我分文不取还要倒贴。还有谁能像我这样，甚至可以为了你连命都不要？我呸！都对人家这样了，还让人家回去复婚，简直是想屁事！哼，就凭你喜欢人家，人家就想对你负责？你以为你谁呀？这哪里是喜欢人家，这分明就是道德绑架一个免费的佣人带回去。欢颜，听说你回国了。阿姨，你有什么事情就直说吧。我想约你来祖宅见个面，你看行吗？欢颜，他肯定是让你去和裴松文复婚，千万别答应他。好，我去祖宅找你。欢颜，你不应该答应裴母的，他本身也不是什么好人。当年他让你报恩的办法，本身也是一种恶心。你这次过去找他，他指不定提出什么恶心的要求。当年我出国的事，他也帮了不少忙。这次我去找他，也是让他彻底断了念想，我们也算两清了。欢颜，3年过去，你倒是越发精致了，可惜了，从文当年一心只喜欢安心，错过了你这么好一个媳妇儿。阿姨，过去的事就让它过去吧，你有什么事情就直说。欢颜，你能不能像5年前那样，再帮帮我们裴家？阿姨，我已经有未婚夫了，实在是抱歉。这，你都看到了，从文现在和安心已经断了联系了。我可以保证，只要你嫁入我们裴家，我可以让你当真正的裴夫人。你就全当是你看在当年我们裴家资助你念书的情分上。阿姨，你们当年资助我念学的事情，我已经报完恩了。这张卡里的钱是你们当年资助我的2倍，现在全部都还给你们。这不是钱的事儿，不是钱的事儿。那我们就来聊聊报恩的事儿。3年前我就已经报恩完了，况且你们当年资助的人也不止我一个。可是除了我之外，还有其他的人来报过恩吗？可是你为什么不去找其他人呢？我报恩5年，我将我青春最美好的5年都给了你们裴家，这难道还不够吗？难道就因为我心善，你们就要道德绑架我，就要永无止境的让我谢恩图报吗？罢了罢了，这都是我们裴家的命啊。欢颜，你怎么来我家了？你跟我妈都聊了什么？还不是想让我和以前一样，放弃自己的前程和事业，甚至放弃我现在的爱情，继续和你在一起。对不起。许欢颜，都怪你，害得我被我哥送出国整整3年。你给我等着，这次绝对不会让你好过。欢颜，怎么样？裴老夫人没为难你吧？为难也没用，我现在和裴家已经没有任何关系了。欢颜，明晚我会在我们傅家举办宴会，到时候你和我一起出席。我会把你介绍给所有人认识，向他们宣布你是我傅长生的女人。我和裴成文结婚5年，而他却从来没有当着外人的面承认过我是他的妻子。走吧。
傅少虽然只是傅家养子，但却被傅家视若己出，年纪轻轻的就继承了傅家。不得不说，傅家真是慧眼识珠啊！不但如此，我还听说傅少的未婚妻还是最近声名鹊起的画家，他们两个还真是天造地设的一对。反倒是裴家，唉，当年多么辉煌，可惜了摊上裴琼文这个不争气的，现在可谓是江河日下。快看，傅少和他的未婚妻来了！许欢颜，都怪你！要不是你，裴氏就不可能没落，我更不可能被我哥强制送到国外吃这么多年的苦。欢颜，你没事吧？不劳裴先生关心了，我自己的未婚妻，我自己能保护。至少长生不会为了白月光而把我推向险境。欢颜，那只不过是3年前一时糊涂，如果再给我一次机会，一定不会发生的。再来一次机会，你还会做出同样的选择，不是吗？你刚刚明明可以上来挡住热水的，但是你没有。在你心里，我根本就没那么重要。许欢颜，你这个贱你！在我傅家的宴会上撒野，真当我傅家好欺负不成？傅家算个屁！就连你最喜欢的女人，还不是我勾儿剩下的！你给我闭嘴！你在国外没待够吗？裴先生，今天的事情，事后我会让我的助理亲自去你们裴家要一个说法，你好自为之吧。这怎么还不回来呀？哎，先生，你快去劝劝老爷吧，不然小姐她就你知道许欢颜在傅家是什么身份？就这你也敢去招惹？我呸！傅家他的算什么东西？还不是在我裴家免费当了5年保姆，一个被我哥玩腻的女人罢了。你说什么？这事情说来话长，你刚从国外回来，要不今天这事儿就算了。哎呀，改天再。你现在就跟我说，我倒要听听，我出国这几年你们都干了些什么？还愣着干什么？快说！这事情是这样的。这些年发生的事情就是这些了。你们3个蠢货，你看看你们都干了些什么蠢事！爸，这些事情其实也不全怪我们，要怪就都怪你。住嘴！待会儿再收拾你们2个。你看看你都干了些什么，让你管理公司，你一上任就把公司骨干给开除了，让他们跑到竞争对手的公司去上班，让我们家遭受了难以挽回的损失。让你好好管理儿女，你看看你又干了什么？老大啊，为了一个所谓的白月光出了车祸，整天就知道儿女情长。老二在学校横行霸道，欺凌同学，出了事儿你就给点钱打发人家，连一句道歉的话都没有。你知道吗？现在人家看我们裴家就是全市的笑话，
你告诉我，我们裴家还要不要脸？成哥，我们现在要做的是挽回裴家的脸面，要不就你这生气也没有用啊。行了，我留在国内打理公司，身体不好上山上静养去吧。爸，闭嘴！这个家还轮不到你们来说话。我当初就是太心软，把你接回国。既然你在国内不老实，就跟我滚回国外去，没有我的允许，不准回来。爸，这也不能全怪妹妹，毕竟她年龄还小嘛。那你呢？你年纪还小吗？没出息的东西！公司董事一职也别干了，从基层老老实实重新做起。今天就到这儿了，你们也别再劝我了。看着你们这3个蠢货，多一眼我都心烦。都怪你，许慧，如果不是你的话，我和哥哥还有妈就不会落得如此田地。只要许慧妍一死，哥哥就再也没有牵挂，就能重新振作起来了。哥哥，你等我除掉许慧妍，我们就远走国外。欢颜，你真的还要出国吗？不出国还能怎么办？继续在国内办画展的话，还会遇到裴从文。而且他现在不用管理裴氏了，有的是时间，我可没那么多时间陪他好。真是说曹操，曹操到。欢颜，欢颜，你说你喜欢粉色的玫瑰，我给你买来了，你能原谅我吗？裴从文，我已经说得很清楚了，我不喜欢你，所以你送的东西我都不喜欢。我之所以嫁给你，是因为报恩，但现在恩已经报完了，我们两清，你不要再纠缠我了。如果没有报恩，如果没有安心，我们两个还能在一起吗？就凭你跟安心念念不忘这么多年来，我们就注定没有结果。而且就算没有这些事，我们也不可能在一起。你作为一个丈夫，一点都不了解我，不知道我的忌口，不知道我的电话，也从来没有给我送过礼物。你从来都没有在意过我，在你心里，我只是可有可无。只不过是这5年来，我拼命的喜欢过你，你对我的离开感到不习惯而已。这并不是真正的喜欢。那你告诉我，什么是真正的喜欢？真正的喜欢是从一而终，是真心换真心，是清楚的记得我的每一件事，是要选择和我白头偕老时，能坚定的站在我身边，相信我，选择我，听我解释。在我出事情时，不是没有长嘴巴，是能坚定不移的选择我。这些事，你哪一点能做到？从文哥哥，安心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回去以后就一直放不下你，我真的离不开你。得了吧，你是真的放不下人家，还是没得选？你什么意思？新闻上写的都明明白白了，安心回国后，贺远洲的父母就一直不待见安心，而且贺远洲在外面也爆出了绯闻，所以导致安心和贺远洲吵架，矛盾升级后，安心不小心摔下了楼梯，导致流产，结果贺家就直接将安心扫地出门。这件事我好像也听说了，而且我还听说安心肚子里的孩子不是贺远洲的，所以贺家才将安心扫地出门。原来是这样啊！哎，看看裴从文曾经喜欢的白月光，玩的可真花呀！安心，他们说的是真的吗？从文哥哥，你不是喜欢我吗？人家大老远从国外跑回来，就是想要嫁给你。人家什么都没有了，只要你该不会也要抛弃我吧？裴从文，你以前不是那么喜欢安心吗？现在人家都站在你面前，
答应嫁给你了，还不赶紧同意？对不起，安心，我现在不能娶你。聪文哥哥，你在说什么？你不是最喜欢我了吗？你以前那么照顾我，你为了我可以跟许幻言离婚，我现在要嫁给你，你为什么不同意？人家爱你的时候你不愿意嫁给人家，倒是跟着别人跑了。现在好了，不但流产了，还被老公扫地出门。现在回头来找裴从文，你当人家裴从文是傻子吗？不过就是一个小三，现在还想让人家来娶你，做梦吧你！对不起啊，安心，我后面才发现，我真正喜欢的人是许幻言。许幻言，你不是已经跟从文哥哥离婚了吗？当初离婚是你提的，你为什么现在还要缠着他不放？为什么？从文哥哥是我的，我们两个是青梅竹马，你凭什么要跟我抢？谁要和你抢啊？这种极品渣男，你爱要就要，我才不稀罕。慧妍，慧妍，慧妍，我现在跟他已经没有任何关系了。许幻言，都怪你，你已经霸占了从文哥哥5年了，你为什么到现在还不放手？都是你逼我的。安心从小娇生惯养，医院里这里不远，你自己打车去。慧妍，安心不是你的亲生，如果再给我一次机会，一定不会发生的。我给你发誓，如果再有下一次，我一定先送你去医院。再来一次机会，你还会做出同样的选择，不是吗？你刚刚明明烧了脑子里，但是你没有。真心，我根本就没用出来。从文哥哥，从文哥哥，你怎么这么傻？为了许幻言，你这样做真的值得吗？慧妍，你现在相信你在我心里是最重要的了吧？我先送你去医院。谁稀罕你送？要不是你，从文哥哥怎么可能会受伤？从文哥哥，我送你去医院，走。慧妍，慧妍，幻言，我看这裴从文似乎真的是转性了。迟来的深情比草芥，我从来都没有喜欢过他。爱情都是双向奔赴的，不是吗？没想到这个许幻言日子过得不错，开的还是最新款的保姆。从文哥哥，你看啊，你都受伤了，许幻言对你不管不顾的，最后还是让我送你去医院。你别废话了，要不是你，能有这种事？有什么好嘚瑟的？不就是我以前的一个舔狗罢了。要不是老娘没人要，我还看不上你呢。从文哥哥，走吧，我送你去医院。许幻言，你这个祸害，终于让我逮到你。只有你死了，我们裴家才能好起来。让你笑笑，要不是因为你，我就不会被送出国，我也不会被送上山。许幻言，我看你这次还怎么嚣张！安心姐，怎么是你啊？瑶瑶，救我！这不是许幻言的车吗？救我！
事了！田医生，先止住，我现在就送你去医院。瑶瑶，救救我！救救我！救救我！星星，对不起，我跟上次比较严重。你等我，你等我。不要丢下我，瑶瑶。为什么？你们之前那么在乎我，你们求着让我留下来，我现在主动回来了，你们为什么没有人救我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医生，我哥的情况怎么样了？裴少背上的烫伤好处理，但发生了车祸，双腿受伤严重，下辈子估计得在轮椅上度过。是我害了哥哥，是我对不起你。许小姐，我来看看裴松文怎么样了，毕竟他是因为保护我才受伤的。什么？许慧妍，你说什么？你哥为了保护我，被安心的热水烫伤。我本来是想送他来医院的，但是安心抢了我的车钥匙，送他来医院。许慧妍，都怪你，是你害了我哥。为什么被热水烫伤的人不是你？反正你也不是第一次被烫，再被烫一次又能怎么样？要不是因为你，我哥就不会伤残残废。裴瑶，你涉嫌肇事逃逸，导致安心身亡，现在我们对你进行依法逮捕。怎么，安心姐死了？裴从文的伤不是致命的，但是安心的伤却是致命的。但凡你当时不那么自私，能把安心带走，或者叫个救护车，安心都不至于失血过多而死。许慧妍，应该死的人明明是你，我本来计划是杀掉你，然后就出国的，为什么死的人不是你？我跟你拼了！许慧妍，赌一把，谁的女人敢下去捞上来，城北那块地我空手相送。这河里那么深，我才不要下去。听说这河里曾经淹死过不少人，太可怕了。真撤了，快救人！先生，这是许小姐让人送过来的东西。我记得我没给她送过东西。
这不是当初咱们打赌争气河里的那枚戒指？我可记得当时所有女伴都不敢下水，唯独这个许欢颜啊，知道你为了那块地皮连提也没合呀。为了帮你拿下地皮，那可是二话没说跳进河里边捞戒指。我要是有个这么爱我的女人啊，我会用生命去我会迷雾抓住你的身影。许欢颜，我们结婚吧，我会试着爱你。原来当初抱着他的感觉就是爱。哎呀，最近打瑶瑶电话怎么没人接呀？还有从文，他一直是个孝顺的孩子，从前都还每天来看我，那现在怎么好几天都没来了呀？可能他们在忙。不可能！你快说，家里发生什么事儿了？这个，老夫人，你要不要看看新闻？老夫人，快来人啊！老夫人快不行了！欢颜，刚刚传来消息，裴老夫人因得知了裴从文双腿残疾、裴瑶入狱的消息之后，当场吐血，突发心脏病去世了。这裴家算是彻底倒了。现在裴家就裴老先生一个人撑着，但他年事已高，裴家的衰败只不过是时间问题吧。明天裴家为裴老夫人举办葬礼，我们过去吗？去看看吧。等参加完葬礼，我们就出国。伯父，节哀。节哀。裴家自入过的人，就只有你一个人过来了。无愧于心便好。妈，对不起，都是我不好，要不是我，你也不会被我气死，可能也不会变成现在这样。妈，对不起。陈总。欢颜，能陪我走一段吗？先生，我们该回家了。欢颜，我没有假了。如果一切能重来，会是有多好？裴从文，人生没有